花850在上海吃蛋挞，吃恰巴塔，狂炫21加36款超满足大馅料面包酥皮，到底有多爽？上海面包节全勤卡，今天轮到我吃面包节纪录片及测评。今天继续留在上海，轮到我吃塔大会。好了，回家开吃。到我家，哇，这也是我参加过一个不一样的面包节，主要以蛋挞还有卡巴塔为主。这一次呢，我也买了一些现做的意式黑醋牛肉帕尼尼。入口是脆中带着松软的卡巴塔包体，口感适中。里面是3块帕斯脆牛肉，口味调得刚好。上面是3片烟熏牛肉遮风挡雨，下面是很多这个安格斯牛肉末，有这个筋肉口感，还有红椒、青椒的脆的汁水口感。有荤那就有素，还有这个芝麻菜，外面夹了这个像蛋黄色拉酱一样的。整体我这个口味觉得也是这个淡淡的黑醋味儿也不算浓，我感觉还是这个牛肉的香会更重一些。下一个来吃杏丝我觉得不错，就是它这里面给了一个单，写了这个价格是巧克力塔。哇，这个页面的张力好多啊，还有很多这种巧克力豆。是脆脆酥酥的蛋挞皮，像喝一杯巧克力饮品，但是咬开之后我没有一泻千里，这个大题没有崩溃。这个巧克力奶油中间像是吸一个蛋挞，但是它没有流淌到满桌都是。下面是滑中带稠的巧克力奶油，上面是巧克力粉，苦和香，还有巧克力的脆珠，口感和口味我觉得还是都不错，有清有苦。下一个来吃我的白月光极味甜柿，今天就不吃蛋奶豆乳了，这个是他们家最不赚钱的一个产品。这个我就是不赚钱，因为我这个黑松露油要200块钱1斤，然后半斤的话是做15个。黑松露菌菇鸡，哇，不愧是我的白月光，就是把中西合并融合在一起，贯通到了这个我的味蕾。入口是盐面包表皮的微脆，然后是中间的韧，有黄油，有这个盐香。单凭这个包体，我觉得都是在我心里排 top 1的。入口是大块的嫩鸡腿肉，还有这个菇的滑脆嫩香。这黑松露一加，整个让这馅料又升华了一番。这款我强烈推荐。下一个来吃马兰油鲜笋卡巴塔。哇，鱿鱼加上母来豆，这款我愿意称之为鱿鱼大出海，是好多种鱿鱼须，嫩嫩弹弹滑滑。没想到在面包节我又吃上这种烧烤，灵魂是下面这层酱料，它不像照烧汁的咸，又没有黑胡椒那种麻，我感觉是两者融合，又有这马兰头的菜香，不会抢了这个口味。这层酱料真的给的特别浓郁，跟这包体结合在一起，也不会特别湿润。包体是脆中带着这种软但是整个这个鱿鱼我觉得还是超级好吃。烘焙的风已经卷到了烧烤界，烧烤界的鱿鱼已经爬上了卡巴塔的岸。下一个来是冻肯系列 Low More Bakery。为什么最想先吃他们家呢？因为我爱焙茶，焙茶生巧塔，粉丝一半了。入口是软，融化后就变得酥，包围中间，这个像蛋液一样稠稠滑滑，像奶酱。这个焙茶焦香与巧克力的醇糊在一起，有甜度有苦度，它更加的清爽爽口，是像普洱加了糖，也像巧克力融化在茶之间。爆浆红茶可可流心司康塔，稍微冷冻的过了一会儿，但不影响口味吧。我先狗头保面一下，是我冻的比较久了。这个司康是脆中带着酥，但是它的口感会更多一些。中间这个可可像吃可可雪糕一样，它的可可香是浮在下面，然后红茶是飘在我的口腔上方。你是在吃可可味的雪糕，但是呼出来的气又是红茶的香。品一壶茶香，饮一口可可。车厘子奶酪巧克力小方方，哇，中间一颗车厘子酱。是车厘子奶酪加上可可奶酪，是苦中带着微酸也好像也不酸，
也不吃很苦，但它就是很清凉柔滑，这口感我给很棒，就微微那种黏糊，哇，但是又能够顺着我口腔下去，中间这个车厘子果肉那种水水润润的这个口感，这2个饼干呢像门口看门的一样，就是摆设而已，没啥味道。这个里面我觉得很棒，很好吃。下面一个非常适合少女心。啾栗黑芝麻芋泥马吉堡，我觉得他们家不可爱了，他们是金刚芭比，哇，真的好重啊！粉丝一半，它外面裹了这个豆乳粉，非常容易脱妆，我们吃的时候需要注意了，然后湿湿的粘在这个表皮上面。这个包体我感觉有点这种紫薯的味，但它偏甜，里面那些是那种凉凉酥酥的芋泥，还有这个黑芝麻都是酥酥的，口感是一致，不乏协调。黑芝麻的苦和芋泥那种香甜都是有，但反而没有外面那种包体来的甜。但整体我觉得它口味是偏浓郁的，像一个大号的甜品，金刚芭比。有颜色有料，我感觉这款可能加热吃会有不一样的这种奇效，冻着吃有冻着吃的感受啊，一包2吃也是一个挺有意思的小甜品哦，不大甜品。有荤有素，我们现在来个甜品开胃，微酱 baking 超浓郁开心果，需要自己动手加点料。它是个带咸口的，有咸奶油，有开心果香，好像是比较自然的香，不算浓，但它最底下又有点甜，然后2层蛋糕胚倒是挺软的，这个奶油的口感我觉得是不错的，然后开心果味可能相对来说不算浓，但它不会很腻，它的果味会淡，它反而是那种咸，下面是甜啊，所以说要得自己加点开心果，还有2层奶冻，就像是个咸奶油罐子，中间这个奶冻倒是软软滑滑的，奶皮子玫瑰咸奶茶，自己动手撒这个玫瑰。再来点这个碎碎，就主打客户自己动手。它是挺有手感，主要是来自这2层蛋糕胚夹了厚厚的奶油，但口感是比较轻盈和滑的。这整个口感我觉得还不错，但是口味上面就是咸奶油的咸，还有带了一些焦糖的甜，还是比较浓郁的，但是。我感觉这个玫瑰加在上面有点敷衍，这个味道好像只是来自上面这个玫瑰干的味道，下面还有层奶茶冻，然后1层蛋糕胚，1层奶油，元素组合比较简单，然后最后还是要自己动手加点进去。牛魔王三明治蛋糕，粉丝一半，和2块像鸡蛋糕一样的这个戚风蛋糕，夹着好多牛肉，还有这个罗勒叶吧。2只蛋糕胚，像2个鸡蛋糕当中隔了老多的肉啊，这肉末还有肉泥，有那种肉的颗粒，这个整个就是单一的一个咸口，这种黑松露香或者是奶油香比较少，上面是1层湿润的菌菇，还加了一些这个芝士片在里面，那剩下是有蛋香、芝士香啊，还有一点咸口，就是咸口啊，这个调也不算多。我的用料是下在了这个牛肉上面，在鸡蛋糕呢加热之后就是有点那种松软带着微脆。甜品吃腻了，我们来穿插一个芥末，他们家也是我之前吃过的一个宝藏系列，芥末鳗鱼蟹柳鱼子碱水，这个简直是海底世界。然后胖嘟嘟的小嘴唇跟我一样，粉丝一半。这个是软碱，碱味适中，外面是烤完之后的微脆，里面入口是糯糯很饱满的口感，然后中间是个鳗鱼块，肉感和口味都有。底下这层芥末就是微微的挠我的舌头，不会很冲，像春夏之间的暖风，很好接受的一个口味。这鱼子跟蟹柳，我感觉没有这个芝麻的口感会来得多啊，芝麻反而会更加的香。还有这个鳗鱼这种糯糯的口感，润润的。东海龙宫开年会，刚开完年会又开年会了，我的这个年终奖什么时候发呀？它这款的含肉量更多啊，粉丝一半。这个就是东海的族谱，有这个章鱼的 QQ 的口感，还有这个虾滑弹弹的，还有这个蟹柳一丝丝的，还有姜丝的辣和丝感。每次在街上吃这个，真的又能刷新我的这个味蕾哦！我已经不爱芥末了，我爱东海龙宫，赶紧让我入住。就来吃了上海的小肉粒，其实和小肉粒之间我有一段故事，麻烦大家请听完。这是我第一次在面包节，去年的时候在外滩吃的一家店，当时吃完他们家这个艾草系列之后，我就心心念的，当场我又买了2个，然后时隔1年我又回来了。黑芝麻松子艾草青团包，粉丝一半。
在吃过1000个面包之后，我再尝我第一次吃到的面包，我又有新的感悟。入口是非常软韧耐嚼的包体，当时吸引我是它这个艾草香特别浓郁，就艾草的包体加上这个艾草上麻薯青团，这种糯糯的感觉，加上这个 QQ 的口感，然后中间这个黑芝麻，像老早上海吃黑洋酥一样啊，酥酥的颗粒，带点甜，甜中带苦，就帮一个吃汤堆一样了。馅料给的也很多，但我觉得现在吃起来没有当时那种浓郁啊，可能我说的口味麻木了。但是这个组合是当时领我进门的，而且它这个黑芝麻也比较糊嘴，跟着麻薯在一起，在之间拉扯黏糊。整体来说，我觉得好像没有我第一次吃的时候那种艾草香重，但是它整个口味浓郁度还是在这个线上。18辣椒鸡肉蘑菇恰巴塔，这复烤完恰巴塔之后呢，它的口感是脆中带着糯，口味呢是酸中带着菇香。我觉得它整体就是有点像接近贵州酸汤的口味，但没有那么酸，它是有口味在的，你能感受到一些这菇的味道也是有，但都比较淡。那可能我比较重口，它还是有这个酸度在里面的啊。下一个请我的米面包质检员登场，就是我啦。我们来吃昌佐佐云南玫瑰乳酪米面包。为什么如此的湿润黏软，粉丝一半，汤团的那种外皮，但其实也没有空包。这个米面包有点意思，它这个包底是那种软软糯糯的，但不是弹。米香好像感受不多，这包底的口味是比较浓的湿润。然后里面内香一碰到是这个酸酸的乳酪口感比较多，酸中带着奶香，它很舍得下这个乳酪。然后上面是这个荔枝味的这种奶酪，有点那种甜甜的，整体甜度会比较高。然后这个玫瑰花瓣加上那种一粒的荔枝颗粒，在里面也是能够吃得到的。这个口味我觉得是偏浓郁，然后这包体的话是比较润的。番茄奶酪猪肉脯米面包，我也是这个口味的质检员了。皮真的好薄哦，这个馅料可以，哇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。粉丝一半，这应该是我吃到过目前比较柔软湿润的米面包包体了。哇，它这个番茄味很浓郁，加上很多这个猪肉脯腌的很入味，锦江的猪肉脯嫩嫩又有口感，然后这个肉松也是比较油润。这个我觉得用料包括它这个 kiwi 的奶酪也有这种奶香咸香，而且我觉得它口味还是不错的。这个米面包的口感真的特别有辨识度，我发掘到一家米面包好店了。这个包体打开到回味完，我感觉有点墩墩的味儿了。下一个来吃七柚，同样我也是盐面包的质检员，来尝一下他们的盐面包，下面好多白芝麻。首先我觉得我的要求对它太高了，它毕竟不是招牌海盐卷，就是一个普通的海盐卷，它是有咸的，然后黄油香比较淡，倒是靠了很多这个白芝麻来掩盖它这个不是脆的底。盐卷的口感没有那么韧和嚼劲，还是比较那种软韧的。没那么卷，非常适合大城市的人来吃。下一个来吃我的宝藏恰巴塔系列，吃苏城家日式面包，糯米老汁鸡肉恰巴塔。哇，这个面团很有筋性，粉丝一半。哇塞！它像是清晨吃的一口热乎包子，口感不油腻，皮很脆，又有那一层厚度，你是完全感受不到它这个包体的存在，很脆很糯，这糯米的清香，我感觉像是在吃一个竹叶盒饭一样。哇，这个糯米真的很糯，但是它不油润也不甜，我觉得这个口味很棒，但是偏清淡，而且它里面有鸡丝，有这个香肠，有这个咸蛋黄，还有这个板栗，这个元素虽然看起来多，但我觉得整体很相融，非常糯。润滑不油，有脆有包体的口感，这个我觉得才是一个好的馅料恰巴塔，就没有随大流，就有自己的一个口感口味特色，就每次不会让我失望。我真的这一款我很强烈推荐。还有一款辣皮子口味的，像猪鼻子，他们这个包体没有复热情况，就是这种蓬松柔软润润的，但是烤完之后又像完全变了一个包一样，那种脆脆的，但不会六亲不认，有这个口感，有这馅料，让我感觉空口吃馅又有这种包的香味。绝了，这个粉丝一定要吃一半，还有个小提兜，挺贴心的。这个我觉得比较苛刻点评下来，这个包体是那种酸酸的番茄，
很浓郁的。然后烤完之后又是脆，里面又有糯，然后里面这个辣皮照理来说应该没有那么辣，但是它是咸中带辣，属于中上的水平。馅料的口感我感觉好像不多，好像是牛肉一样那种酥酥烂烂的不多，也不是牛板筋啊，就是这个辣皮子加上这个芝士融在里面，没有前面那个来的轰轰烈烈那种惊讶到，就是这个空口吃馅，糯脆浓郁的包体馅料。来吃来自北京的熊叔熊婶面包房，熊叔不能没有熊婶，就像我不能离开观看视频的你。有一说一，来自北方的面包是真的大，黑芝麻芝士炸弹像熊掌一样，这个大小真的个头巨大一个，粉丝一半来了。我感觉虽然说它这个是黑芝麻，但这包体芝麻味是比较重的，然后里面反而就是酸，是奶酪的酸，然后这个芝士感好像不是很强，但我这一口下去。哇，整个就是酸味的这种奶酪，但是芝士，的那种奶香不多哦。这黑芝麻香也不重，就这一口感觉是那种比较软软润润的。老北京28酱卡巴塔，这个面包可以防身。粉丝一般，刚才是熊爪，这个就是熊冻。这个老北京这个酱里面还有这种玫瑰的那种香气，而且是花生的碎，还有这个核桃碎。甜口味偏重，这里面这个酱我觉得是挺香的。这包体我觉得一般，有点像这个普通那种全麦那种乡村面包。哇，这个里面馅料其实还不错，它是个咸甜口，但甜会更多，酱很香，有果仁，有这种像那个奶酥一样的那种泥。下一家 Peggy Bakery 香草冰淇淋爆浆生吐司，哦，这个奶浆还是好丝滑的，这个吐司好像就是没啥味儿，就是全靠中间这个香草冰淇淋酱一样，就是一个冰淇淋融化之后，但是它没有那么稠，非常轻盈丝滑，浮在这个吐司里面，还是挺鲜的，但它不会那么浓稠。如果再加点这种豆乳粉，就有点接近我那个白月光了。伯爵红茶栗子米面包，粉丝一半。这个包体口感比较普通啊，米面包的软和弹好像都没有兼顾到，包括水润也没有。那这个味道是不错的，它有这红茶叶碎碎加在里面，这中间这个馅料也太甜了吧！我感觉吃完真的就是要打3针胰岛素是本场最甜的。这个馅料我感觉它强调它自己的这个红茶的口味，这栗子泥加上这个红茶这种酥酥的，那口感还行，比较湿润。这应该不是伯爵红茶了，这简直就是地狱男爵红茶了。柠檬乳酪米布丁卡巴塔，这是我摸过最重的一个卡巴塔了。哇，我感觉像盛了一碗饭一样的。这个入口是中规中矩的包体，它断口性还行，这个胶质感一般。然后里面是这个柠檬带来的清香，然后就是乳酪的那种稠稠的感觉，甜度偏高。柠檬乳酪的味道会盖过米布丁的这种香味。就像米酱一样，这种稠，还有这种黏糊的感觉，它这个料塞得很满，就有点像猫咪面团那个湿罗米布丁。它整体这个口感，我觉得吃起来还是不错，很清爽，就是甜度可能会偏高。下一个来吃甜蜜小龙虾碱水，做的比较粗糙，咱们原谅它吧，就10块钱。这个馅料看起来挺多的，粉丝一半。它应该加上麻辣小龙虾，哇，好辣！大概有10来只龙虾，它是个小鱼塘。作为10块钱，我觉得1块钱一只小龙虾已经性价比很高了，味儿比较重，软碱。哦，这个辣，这个好喷火了！哇，接下来2个是它的蛋挞碱面花，2个15块钱，我觉得还挺有性价比的。黑松露牛肉芝士塔。它这整体加了比较多的盐来增加这黑松露的香味，然后有芝士的香，中间有这牛肉的这种口味。它是为了提味，它比较加了很多的盐。然后这个蛋挞酥皮的话，原谅它吧，它这个酥皮比较高糖油，比较薄，但有点脆。15块钱吃黑松露蛋挞，你还能吃到一个菠菜蟹柳虾仁。这个组合我觉得挺有意思的，一个是咸的比较重，还有一个就是比较清淡。我感觉它蛋液里面加了水，有这个蛋的口感，像那个蛋跟那种咚咚的，然后有这个蟹柳埋在里面，它不像那种流淌蛋挞。然后这个菠菜在下面呢，有些这种菜香啊，整体这个口感我感觉是偏清淡的，跟之前截然相反。糟了，一场里面出现了2个我最爱的卡巴塔，下面一个来吃秋至手作
青酱熏鸡恰巴塔，就记得一定要先蒸后烤，我比较偷懒，直接烤了。入口依旧是那个像春卷皮一样那种脆硬轻触即破，里面就是那种软糯又有这种胶质感的这种口感啊。里面这个内馅的青酱呢，我个人觉得没有其他几个口味突出，但它不是很油润，里面有这个烟熏脆肠，有这个鸡肉丝，还有这个玉米粒，有甜，有这个酱香。这个口味吃完，我更想回到他们家那个胡辣汤恰巴塔。再补一个他们经久不衰了，每次都吃的这个薄皮芋头，粉丝一半，软软绵绵，甜甜嫩嫩，这个细腻的芋泥，接下来吃资本家蛋糕商店，我觉得这个名字得改一下，招牌温州辣鳗鱼蛋黄酥。哦呦，粉丝一半。我怎么感觉是这个鱿鱼酥啊？这个鱿鱼干在里面，有点这种海鲜的味道，然后这个辣子的味儿很明显。哇，它这是带辣口，就是那种自熬的那种辣子酱料在里面，然后加上蛋黄酥的蛋香味，然后酥酥的，有点糊嘴。这口味还不错。招牌木鱼花蛋黄酥特别有料，哇，粉丝一半。这个带风味的蛋黄酥啊，整体就是以这个木鱼花的味道为主，哇，每一口就是咬在那木鱼花肉里面。然后这个咸度我感觉会比较高，它没有前款这个甜。然后蛋黄的味的话，我感觉被木鱼花占走了啊。但是整个蛋黄酥还真挺酥，有点糊嘴，黏糊的这种碎碎的。招牌苹果派，他们家怎么每个都是招牌？粉丝一半。这个开酥的黄油香气不是很多，就主要是倾向在了这个苹果酱、苹果泥当中，这种酸甜口。这个酱其实这个浓郁程度是有的，但是这个下一个来是 La Viva 手工巧克力，迪拜巧克力软曲奇。哇，第一次尝这个迪拜软曲奇巧克力，这个就是像棉花糖那种糯糯弹弹的口感，然后裹着巧克力粉，甜甜的，外面比团子皮它更有一定的嚼劲，里面就是像走在沙滩的碎石路面上，沙沙酥酥的，然后一咬即碎。哦，它这个面包，它这个开心果面包丝这个炸的还可以，它油润度是比较高的。然后开心果酱的话，它不算很甜腻啊，甜度来自是外面啊，里面这个开心果的味道还行一般。接下来吃小七手做那个红子老师，我看他吃过，终于我也来尝一下这个麻酱毛肚恰巴塔。它这两个像口袋一样的，你说你到底是去哪里啊？哇，这简直还有豆腐干啊里面，哇，鸡肉。这个包体我感觉是无糖油的恰巴塔包体，里面这个竟然敢用鸡胸肉来做馅料，鸡胸肉其实还好，不算特别柴啊。健身人士非常适合这个鸡胸肉，加上这菇，它没什么油润度。就我感觉是拿那个辣子撒了一下，然后翻炒了几下。这麻酱在哪里？这毛肚在哪里？这不是一个鸡胸肉恰巴塔吗？菌菇鸡胸恰巴塔，我感觉它是给错了。下一家世恒窑烤，其实我比较喜欢吃这种偏主食类型的面包了。蒜香法棍，哇，晶莹剔透的包体，我说蒜，你说真香。整体我感觉它这个蒜给的比较克制，但是这个蒜香还是浮在这个面包里面的。这法棍脆中带韧，我怎么越来越感觉有点像油条，但是它不会那么油。但是基本上法棍的无糖油加上这种淡淡的盐味，但口感清爽，又加上这个蒜，我总感觉它这个包体开了一道口，是为了让我加点这个蜗牛进去。最后一个来吃我的快乐老家，我也不在乎它是什么了啊，台菜什么桑旺的一样啊，像个录音机。让我们按下播放键，回到开始的地方。哇，这个年糕好糯啊！这个粉丝一定要一半。这还是个双黄蛋。从大面包到小年糕，堆料一个都不放过。好，我来给大家总结点评分享一下这个1000个面包之后，我每次吃都有新的感悟。首先评出我最好吃的第一名，苏城家日式面包，教面包出身的老师就是不一样，这个面包很好吃。我记得当时我第一次吃的时候，他说他每一个都是特色。第二个是畅州鱿鱼的马兰油鲜笋恰巴塔，哇，这鱿鱼踏着这个恰巴塔飞驰而来，哇，上面盖了一点马兰头，这个口味和这酱料我觉得很棒，烧烤跟烘焙在一起也喜结连理了。第三个我觉得是本次的黑马是昌佐佐，我第一次这个米面包的口感是不一样的，它是水润带着糯，捏下去像个皮子汤圆皮子一样的，它也能给我一些口感的反馈。
哦，特别推荐他们家的是番茄奶酪猪肉脯米面包，有那个郑州超火的墩墩那味了，馅料很舍得堆，口味浓郁。包体很好吃。接下来就是我之前吃过的一个芥末，因为他们的芥末元素我第一次是认识，没想到这个东海龙宫开会这个名字和这口味又把我给它记住了。我发现大家现在从地上跑的、天上飞的，又卷到了水底下的这个生物里面去了啊！这个海鲜吃起来有鲜，也有这个碱水的口感口味。接下来就是这个黑松露菌菇鸡啊，它主要是这个盐面包的口感就很好吃。然后加上它这个大馅料、这个鸡肉和这个菌菇的口感，那我个人还是想念他们家那个蛋奶豆乳啊，在我冰箱里。接下来就是秋之手作，其实这次没有买他们那个招牌产品胡辣汤牛肉，还有这个泡菜金枪鱼，我是比较推荐的老米行也有自己的李星星了，虽然说有40多块钱的，也有10几块钱的，但10几块钱真的也没有让我太过于失望。好了，我这个月就真的不去面包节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